访问网络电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咱今仔日咱的这个开导吼，继续咱这个少年派的，搁底下的继续。咱今仔日足欢喜，会当邀请到伫嘉义县的县议员，黄英军黄议员哦，来到咱的现场。咱即马先请议员姐啊，哈，议员妹妹啦，小妹妹的已经是第三代了哈。先甲咱的海内外乡亲先请安问好一下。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咱嘉义县，嘉义啊，即马咧担任嘉义县议员黄英军啊。讲到我的名，实在是会当选到县议员做不简单嘞，因为我的名是做歹写。我姓黄，草头黄，英是晶莹剔透的英，唔过一开玉字旁改成女生的女啊。英军的军是君王的君，唔过左边爱个加一个王字旁，斜玉旁，所以我的名英军。我的好朋友甲我的乡亲拢叫我阿君，希望有熟悉我的观众朋友，也是讲今仔透过咱这个电台访问吼，有了解阿君呢有啥物咱嘉义县市会当服务的所在，英军拢做乐意为咱的观众朋友来服务。是啊，真感谢咱诶阿君议员吼，你安尼你的名吼，咱即马先讲者你的名，你的名好名的人可能是一个汉学很深的人啊，汉字学真深，这两个字吼拢真古早味汉学内底诶文字较有得用啦。这个名是好了，有影足水诶吼，名就是特殊的好嘛。特殊的好啊，因为阮爸爸吼，伊过去有担任管理员啊。伫我细汉诶时阵，伊就发觉讲吼，我个性恰恰吼，伊佫甲我取这个名，等于讲。顶冠有两趴火，下骹是一个女生的女，代表这个查某做起来，出来算名义代表嘟嘟好安尼啦。对啊，爸爸的大名嘛报告一下。我爸爸伊伫我小学一年级的时阵担任咱嘉义县13、14届的县议员，妈妈伫咱特助市担任咱特助市长，毋过已经落任啦，所以由英军来接棒，继续为咱的乡亲来服务。是啊，这是真好的代志哈！这个家庭会当讲奉献出来，尤其你伫咧庄卡阁徛这个青枝啊，足无简单的哦。伫阮嘉义县吼，其实吼，咱爱护咱民进党，疼惜咱台湾人的乡亲是有够多，毋过会当。伫我这个年纪出来算县议员，是受到咱足侪侪侪乡亲的疼疼，足侪长辈是大讲民主这条路吼，是实在是爱咱少年人继续出来接棒啊，继续来打拼，因为头前恁的行的路吼是非常的困难啊，打拼到今时今日，咱会当伫2000年搁抗四年安尼。拍倒国民党，会当台湾人做总统吼，这是有够无简单啊！足可惜，咱2012年即一冬，咱无多来完成吼，会当甲小英杀去做总统，也毋过不要紧。像我即辈的咱的议员，也是民意代表，也是搁较基层的里长、村长，搁有足侪，阮的前仆后继来完成咱台湾人继续来替咱台湾来执政啊！咱台湾中国。一定一并一个，这个远大的目标终究会来完成。请咱海外乡亲唔免烦恼，咱会继续拼，咱会赢。是啊，感谢你，若有你这番话哦，我这 LKK 我都听到的心情，了无我郁卒到安尼哩。所以大家拢唔通郁卒，郁卒吼会来伤身体，会歹去。所以吼，我是要甲咱这些长辈，恁真正足辛苦的。我有学了吼，咱刘老师。伊甲我讲，伊甲我自我介绍讲，伊61岁，我看到伊的海报吼，为咱的民主这条路开始拍拼是16岁，16到61吼，伫伊的脸蛋上看袂到啥物痕迹，我希望英军吼后盖61岁的时阵嘛，会当保持这个 face， 搁这个体格，这个样子，爱台湾的拢袂老。对啦对啦，那爱台湾的比用迄个化妆品较好就对啦吼。我著看到讲你遮水安尼吼，我想哦，你伫遐足英白的呢。好，咱即马先来进入这个主题啦吼。是。就是讲你今仔日你哪会，你毋是今仔日起来呢？你敢那？我是。这里。
拜日阮就起来。哎，对啊对啊，做日哎大做日。对大做日。会今仔拜日嘛？系今拜日。大做日，你就起来嘛吼。先讲者恁这边的这个任务啦。这边的任务哈，其实吼，阮的发起人算阮的总召，是咱来自咱台南市大台南市的王定宇议员，啊，伊是我的政治老师，伫因军2009年3月1日咧选举的时阵。啊，因为英军是新人，啊，嘛请无啥物名嘴，伫我的竞选总部新的迄天来替我做讲，啊，迄当阵吼实在是足紧张的，因为都拢无熟悉啥物人，啊，迄当阵甲王定宇议员吼伫中央东部，我过去伫中央东部帮罗伯咧上班，啊，捌打过一次照面，算讲交我一个妹子安尼尔，我做家己现妹子敲电话互伊讲，啊，唔知影王定宇大哥吼，你遐尼穿会当来帮我做讲一下无？啊！即卖伊就立刻讲好，无问题。啊，我迄个时间嘛是黄道吉日，迄天有够侪人竞选总部成立的。不过伊嘛是千里迢迢为台南来到阮嘉义县埔主吼，为我来做个。所以即次吼，我是要学习的心情。伊甲我讲，咱少年人爱做一个，咱少年人应该做的责任吼。咱即卖看咱中南部的乡亲，咱中南部要食一个头路，其实吼。机会不是很大，就算讲你有食头路，你的起薪嘛足低，你的做工课的迄个时薪吼嘛拢足少的就对了。啊，所以我是想讲，咱油电水电对政府来讲，伊拢讲起一疏疏啦，分分啊尔，无啥物影响，无啥物影响，其实唔对。伫因军的选区东石乡，迄规庄拢是八额啊，一工一点钟吼是60块。哇！啊，人去加油工吃一工的，迄落一点真久，100块。啊，因为因迄八蚵啊，无你卖八，你敢会当卖八？对啊，对无、啊？所以因安尼八几工，啊，搁中昼歇困一下吼，一工超500块。啊，你甲起这分分啊，其实对一个艰苦的家庭是影响有够大。对对。所以因军代表是中南部选民的民意。啊，要来台北吼，咱总统府今仔日头嘛是有够热，啊，足侪人讲吼，啊，你会晒乌呗？今年以来上热，上热，台北唔是上热，无就是落雨天。对对对。啊，阮伫现场遐吼，有足侪乡亲朋友吼，甲贴小阮的时段吼，提供青草茶啦，肉包、菜包，啊，搁水啦，叫阮去。安尼要钓吼，啊是非常的感谢。啊，不过这条路吼，需要有人来发声。啊，我感谢咱王定宇议员吼，知影英军冒这个热情，啊，甲英军招，啊，佮有甲蔡依律师，啊，咱的阿东，咱的童仲彦议员，啊，以及咱的高雄市市议员陈信宇议员，啊，这个陈信宇，甲咱的总统阿扁总统的查某囝，嘿，啊，名是无共人，因共款，名共款，嘿，迄个字无共款。啊！伊日后嘛会来咱的这个电台主讲介绍，啊，来甲咱的观众朋友来熟悉。啊，今仔日先由英军吼来接棒，掌声蔡依律师吼，开始我们的嘉义之光。哎，阮希望讲啊，咱的访问网络电台吼，会当逐天拢有咱伫现场的人会当来遮，啊，甲咱海外乡亲报告一下讲，啊，恁伫个遐有拄到什么状况？啊，恁即马。欠缺的是啥物？啊，过来就是讲人数有偌济，啊是讲这个警察吼，因哦，伊应该是惊到啊啦。啊，可比讲恁坐遐坐出来尔，啊，即马这个马英九伊有迄落总统呢吼，伊这个讲打迄落。戴钢盔，伊嘛要继续拼，结果伊就来甲你阁骗一下，阁瞒一下，啊，阁甲你缓兵之计一下。因这手法吼，其实吼拢足粗的啦。阮做民意代表吼，嘛毋是第一天出来甲人甲人咧伫街头坐咧，所以吼，伊伫昨个下晡吼，凶凶。甲阮围伫路边迄个剧嘛，规个拢收走。伊个理由吼是有够合，咱咧骗三岁囡仔，当作阮这少年辈吼较好怪。伊讲这剧嘛吼台北市吼百位阁要用，只无够用。其实阮迄剧嘛吼用超十块，无去影响着啥物人。阮个环境卫生嘛拢甲人顾了做好势，阮粪扫拢家己清。啊，伫现场阮遐个乡亲时段吼嘛拢做理性。啊，所以阮底下是无影响到啥物人。啊，伊即马甲阮的剧嘛收走，意思就是讲安全治理。伊要予迄个车安尼足紧，
冲过来吼，啊，上好是讲哦，恁有出一寡问题，啊，有出一寡问题了后呢，啊，你安全为由，啊，就甲恁撤走了。对，啊，我感觉哈，咱这乡亲哈，实在是有够可爱的，伊个芝麻甲阮安尼刷走吼，阮遮规个乡亲安尼手勾着手，坐伫马路遐马路边啊，你应该是。爱保护陈情的民众来听，阮是想要讲啥物，表达啥物心声。你竟然是讲你句嘛无够，恁凊彩红车搞着迄恁兜的代志，俺是非常的坑哦。我感觉有够含的，恁这个警察局是伫总统府头前，恁安尼做，恁敢袂惊讲媒体也来翕着，人会笑笑恁的头家，笑恁顶悬的长官呢？所以我感觉吼，下这个命令的吼，这个那像是。负责警察局的负责还是什么人？因为我不是咱台北的地方，我无熟悉。我感觉下这命令的长官吼是有够可笑。伊要去讨好，伊要去讨好这个大老板啦。伊要讨好啦，啊，想袂到吼，阮这个少年派吼嘛是抢做诶，阮那王定宇议员甲同众议员麦克亚咧吼，就是要随街头争啊，因怎所拢无三分钟，就规个拢为总统府为好啊，啊，即卖警察吼唔知为对调出来。吊车用要一百下，啊！你也其实提供阮十个剧嘛，你无了恁警察的人力，吼、嗯，恁警察该去对巡逻，该去对吼保护民众的安全的，恁的工课该要去对做，恁就紧去做，唔免吼讲开这时间跟阮拍日头，恁艰苦，阮嘛做无奈的。所以，阮就想讲，甲伊安尼和平的沟通，想袂到吼，政务议员吼也麦克，伊竟然抢哦，哎，抢麦克，伊怎甲政务议员的麦克抢？伊想讲，阮唔是台北市的议员，较嫩就对啦。恁无恁装卡，迄个装卡的迄个台巴子松手。对，啊，即嘛好佳在有做得新的民众吼，因为相机吼，规个拢有录影，嗯，啊嘛有录影。阮伫迄个电视顶管拢有看到迄个镜头。拢有看到。所以因家己感觉理亏，家己感觉吼啊，因这个政治判断吼做了唔对，佮家己偏要懵懵的，把芝麻规个佮揢出来，啊摆个好势，啊佮霸王系佮调转去，安尼就是闹剧一场，开大家的时间，啊有够戆的，等到佮互阮安上媒体，互阮吼全国的民众知影吼，因有够阿爸，啊咱伫街头安尼晒日头，吹日晒风吹的吼。足侪人阁愈唔敢问，阮个物资是靠了一点，一百靠了一点，一百。啊，目前吼，感谢咱诶刘老师，啊，阁感谢咱所有关心阮个朋友，阮水有够，啊，肉包菜包拢食有饱，啊边啊吼有一个228新公园，遐买当上厕所，啊，其实简单的生活，阮拢会当家己款，啊是做辛苦遐陪伴阮遐个。乡亲时代，我嘛做唔甘的，啊唔过吼，总是爱有人牺牲。嘿，无要紧啦，因为吼，咱的这个一挂阿扁们妈妈吼，因下班了后，因得会去啦。真的是像妈妈一样，对哈，守护台湾，大家人拢有这个责任嘛。好，咱即马咱来讲一下讲啊，恁这个团体，唔是受到民进党中东部的任何的支援吼，无受到因的支援嘛吼。目前因为阮这是阮组合性，因为阮这个平均年龄吼，拢30出头岁，啊，阮这议员吼，有拢总有5岁，啊，佮议员律师吼，拢总有5岁，啊，阮有4位是来自中南部，啊，干那阿东议员是在地台北市议员，对，啊，因为阮感觉吼，咱的中央的资源吼，分配去予中南部实在是。迄个分配吼不均呐，啊，阮足少诶，啊，阮中南部吼，亲像因阮来估咧，我是来自嘉义县，伫咱阿扁啊总统吼，伊咧执政诶时阵，有答应阮迄当阵诶县长陈明文吼，啊嘛答应阮嘉义县诶乡亲讲，故宫南院吼要放伫阮嘉义县诶六卡台北迄个地区。啊，即卖阮就咧想讲，啊，故宫南院这国际性、国际性的故宫南院吼，会当采伫阮嘉义关，迄是对阮嘉义关吼有够重要的一个重大的建设，一个标的啦，一个标的，这学生会得来，
吼，这边啊吼，大学城拢会当个有学生，伊这个经济的效益吼，非常的大，啊，个观光的效益，观光的效益，人文教育的效益，足侪的效益，迄是无多来计算，所以阿碧啊，迄当阵甲引起咱的高铁董事长有特别伫阮嘉义关设了一个高铁站，就是讲吼。咱南故宫也起好，咱这高铁站的拄啊好，会当载咱这的观光客来伫阮的嘉义关。那阿扁啊总统的用意吼，就是照顾阮中南部，爱平均分配南北吼，莫去失衡去。啊，这较好的总统吼，搁伫阮嘉义关吼，搁拨迄个经费，互阮去快速道路。啊，搁伫阮东石乡吼，甲阮用一个希林码头。当当的拢有海之夏季，唔是干呐有共聊音乐季尔，阮当街嘛有海之夏季，算伊讲对阮的中南部的照顾吼，实在是有够多。啊，无想到吼，马英九总统做了第二届吼，伊甲阮嘉义关做啥物？讲实在，唔是我咧甲批评，我想袂起来，我想袂起来，你老农今天看无？看无？我都无多讲一，我嘛足想要挑战阮。阮迄区诶，国民党诶立委，也是讲议员，恁家当讲看卖啊？恁诶执政党诶总统有甲阮嘉义县做啥物无？你讲出来评判一下。南故宫讲要去，马英九来阮嘉义县咧选，伊咧选诶时阵开机票讲，2012诶春天，阮就是按4月30号，今仔已经是五月初二啊。即马夏天啊呢？即马夏天啊。一支跳啊都拢无，规个拢是杂草丛生。咱的三立民视电视台嘛是拢有报，阮的彰化县县长嘛闹规个议员，啊，因为我伫台北咧抗议，我无去参加着。不过阮就是南北呼应，彰化县县长嘛是批评，你要骗票，会当骗阮这种善良的老百姓，当作阮在装卡诶老百姓较好怪就对啦。不过吼，你即件虽然你有。摕到总统的直接那个门票，唔过你伫阮嘉义县的票是有够漏开的。恁国民党来选一件，得阁愈漏开一件。你故宫难移，也无要来甲阮处理，无观光业，人民都无就业。对。你凭什么涨我们的水电？哈，对吧？我来讲有理啦，哈。啊，阁资源不但资源无分配哈，资源无分配。资源无分配吼，这个中南部之关的，啊，过来就是讲啊，足看无起中南部的这个乡亲，认为讲凊彩家，凊凊彩彩家对待。啊，主要讲阿扁总统伫遐咧做总统的时阵，伊就是伊要平衡这个南甲北，伊要互将这个台湾吼啊，要家做一块链转来，拢爱互伊平均安尼。啊，这个有这个宏大的这个计划安尼。啊，拄到这个空白年哦，啊，咱就输甲剩一条丁字裤尔咧哈，啊，都无啊多啊，啊，咱就含在伊的手头啊。啊，结果伊尾啊，伊佫甲咱开支票开咧，你看甲即嘛，咱唔知影讲这个马英九伊这個。这一任的这个总统下来，伊的政绩是啥物？提出来讲看卖啊嘞！咱来帮伊啦，帮伊落楼梯啦，好啦，来叫来，该算伊的政绩是伫个对安尼啦。对，我会记你哈，这件总统甲立委的选举哈，迄当阵国民党哈，因的迄个官方版本讲要甲阮老农津贴、老农津贴。加316块，我伫阮嘉义县，迄是一个农业县市。我厝边隔壁遐东北时段，大部分拢是务农。我相信咱吼伫海外遮朋友，还在恁的东北时段吼，嘛是拢咧进产的较济。即马马英九讲吼，316块，算讲这是一个恩惠啊啦。对对对。要不要阮民进党诶陈亭妃立委吼？算出来讲316块等于一天加你一粒卤卵呐，对无哈？啊，即马国民党的立委的尴尬，唔知影这个选举是要安怎去甲选的，所以哈，因半暝足奇怪，马英九哈，伊什么法拢用半暝，半暝啦哈，一个法嘛是半暝。因阿边咧开记者会，也是要上讨什么代志，拢做爱半暝，半暝啦。啊，趁大家人咧困的时阵吼，雄雄甲你发布命令。啊，迄件吼，咱民进党蔡英文主席哈，主张老农津贴。咱爱加1000块，一个月爱加1000块，最后追溯伫咱阿扁总统咧第一届就职的时阵，咱本正老农津贴一个月是3000，
阿扁的总统改4000、5000、到6000，这拢伫咱阿扁的总统任内完成的。伊是南部囡仔，厝内面较早过去嘛是拢做些，伊较是会当苦民所苦，在咱做时代吼，咱咧规工伫日头风吹日晒吼，安尼做些咧辛苦，所以做着总统4000、5000、6000，加到即嘛咱小英主席迄当阵提出民进党支持一个月加1000。诶，状况之下，国民党受不，我都去承受因南部遐个民意代表诶压力，只好哈提休对白，讲伊要加1000。早知如此，何必当初？对吧？何必就过迄个316块安尼说一趟面等？那就是无诚意嘛。对啊，对啊。伊就是要爱选票嘛，啊，要来加1000块嘛。咱即马这个咱阿君议员吼，要甲你请教吼。好。因为吼，我住伫这个北部嘛，我较唔知影咱可比讲咱家己哦，咱的庄卡吼，对咱阿扁总统吼，咱的这个一般的这个唔是政治人物啦。一般的这个人民百姓吼，伊对阿扁总统哦，对这件代志有啥物看法？对，我是礼拜日起来的嘛，啊，上个礼拜六拄啊好，咱迄个爱与勇气释放阿扁，咱陈志忠吼，咱我嘛是英俊的好朋友，阮有伫迄个嘉义市，咱嘉义市算讲是民主圣地，阮有伫一个中正公园遐吼办一个说明会，咱是要安怎设法吼，互咱的阿扁。总统跟保外就医，啊，咱要安怎来施压咱的即卖马英九总统，会当来搞咱迄个特色嘛好，还是讲你互阮先保外，先来先离开迄个所在，较来讲，即个所在吼，先去治疗较重要。先去治疗，因为吼，伊到底是投啥物药啊，互咱的总统食，其实咱嘛拢唔知。啊，人吼伫一个空间。关遐尼久，嘛拢有够啊！恁要甲阮省个小吼，嘛拢有够啊！人吼得饶人处且饶人，唔通做遐尼准。啊，即卖我伫现场吼，阮个嘉义乡亲，因为伊干呐邀请嘉义县个议员干呐邀请我一个尔。啊，我即卖去吼，我想讲啊，安尼无动员，唔知影场会歹看袂。到了迄中正公园吼，我到位个时阵坐满满啦。我讲啊，恁家己市的议员，敢那四位民进党的尔，有诶是无党啦，算友好的议员啊，徛讲一个民进党提名的有四位。我讲恁敢有动员？伊讲无，阮个敢那一台车去放送，酷酷的老老的，敢那酷一天尔，拜五收到通知，啊，就留一个阴暗。礼拜六的晚上讲爆满，偌济人咧关心咱的陈总统。是是，哎，我就甲。志忠建议讲，你这伫家己市办，你唔得爱刷来家己管，嘛爱来办一张。伊讲伊会，啊，即马就是算讲巡回啊，大家关市拢会去办一张这個。啊，伫舞台顶管有一个1.86平的，迄个算讲监狱啦。阿扁总统的在大迄啦，其实咧是发布部翕出来予记者的吼，其实伫个内底并无遮尼好啦。无遐尼好啦。伊迄是为着咧。还佫有粪扫，还佫有。嘿啦，吃喝拉撒睡，你看对咱台湾人的总统。这样你要糟蹋，这是民选的总统受到这种对待的，对啊，全世界无的，无啦。马英九比蒋介石佫较硬道呢。你看张学良、孙立人，因咧拢用白装，啊，佫有厨师，佫配厨师，佫配安全，所以个人。就敢那是啊。啊，伊这个阿扁啊，总统关到安尼吼，是啊，是咧羞辱啦，羞辱恁台湾人，叫一个病，这个。同款的人，佮伊关做伙，你看，迄块啊，迄撇仔囝尔，啊，两个大查甫人困咧遐，咱阿扁总统找佮遐尼济物件，遐尼济，啊，迄落涂骹拢迄壁讲十几年，拢十几啊十年，渗水拢袂，拢修理袂好，其实伊是调异国的。调异国，调异国。我会记你伫什么时代啊？什么时代啊？嘿啊！我伫2009年就选调，因为是12月选调嘛。是。我2010年诶年中，因为足侪人想要去看阿扁啊总统，哎，我算较小牌，所以要排着我吼，爱排排到半年以后，所以我是2010年诶7、8月份，我捌去土城遐甲阿扁啊总统。甲探望，嘿，甲探望，因为伊对阮家己吼实在是非常的有情，有情有义，啊，照顾阮家己关有够济，所以因阮吼啊，去当阵当选官员，就咧想讲，我一定要去甲阿扁啊总统看。即摆我入去土城看守所的时阵，我看到伊去当阵，
吼，头毛阁乌闪闪，对，啊，其实气色都还不错，啊，谈笑吼嘛是拢足自然的，一直讲一直讲啊，一直讲一直讲，啊，我有甲伊自我介绍，啊，伊嘛甲我表示伊足欣慰，这条路吼遐尼歹行，啊，要挂民进党的，少年人出来，对，要挂民进党的吼，算较硬到遐挂。国民党的迄拢吃香喝辣，个当去中国大陆做生意，个吃得开。啊，伊就咧甲我讲，甲我勉励。啊，我有甲讲，阮嘉义县吼嘛出一个蔡宜律师，伊讲伊知影。啊，即卖伊就有甲阮鼓励哈，做这条路吼，就安详落去。啊嘛，希望阮会当吼甲志忠斗三工。啊，迄当阵，迄在志忠有嘛？可能有要从政啦，迄当初阁毋知伊要选议员，啊，到尾手啊，之中有选议员，我拢有去甲互选，啊，算讲迄个过程吼是做开心的，当实在遐尼侪志同道合，阮一辈吼，无输咱刘老师一辈哦，啊，阮迄当初看着总统是状况还不错，无想到两当后吼，啊，规个安尼扯落来，有够唔甘的。迄当阵伫土城看守所，我有够无效的，我看到伊，我目屎都流落来啊。系啊，我安尼去看到伊，啊，着伊的手讲冰冰冰，你敢知影？对对对。吼、哦，我唔敢嘞，啊，转来拢得失眠嘞，安尼。拢失眠。哎、欸，我头先。咱刘老师嘛做有劲嘞，去甲咱总统吼，透过几落件啊嘛。四拜啊，两拜直见，啊，两拜增见安尼啦。啊，伫土城遐，我都无去啊，因为迄阵啊，我迄落身体无好，看阿扁总统第一遍哦，人靠手靠地啊，安尼吼，啊，阮拢围伫个铁线网啊，迄落足远个所在，我伫个炮灰堆遐，啊，画嘛画袂出小区个涂骹喺搭靠，啊，当来靠两三工啊，目睭拢安尼，拢足无好个安尼。我阿妈吼，即间伫咱即。咱即一当过年前吼，啊，着转去天顶做先生。阿姨，保护阿扁总统。对对对，啊，自从迄当阵，诶，伫选举，迄个咱总统立委选举的过程有拄较好经过嘉义关，啊，着来因军的厝。啊，阮阿妈看着，但始终是安尼，伊伫好安尼讲吼，伊那个动吼要动甲吼，咱正月十四号去。投票投蔡英文，伊较要甘愿啊！是啊，大家迄阵啊，大家拢想讲呐，蔡英文当选吼，看阿扁总统就会当随出来安尼吼。对啊，啊，结果互咱阮阿妈吼，算讲真正是硬死的啦。因为吼，伊讲吼，伊无得阁等四当吼，所以伊迄当阵开票出来时阵是有够艰苦的。啊，怎无偌久就转去啊？安尼，实在有影。啊，咱即摆吼，咱讲到遮的时阵吼，因为咱拢较唔知影这个地中伊的一寡迄个状况嘛，咱所看到拢媒体报出来，尤其咱海外乡亲，足想要知影地中伊的这个讲安尼当伊的代志。你看我讲伊吼，是一个外了不羁的人。讲伊口才这方面，卖阁讲，大家拢知啦吼。拢有目共睹啦。啊，阮去看阿扁总统，讲哦，啊，我讲迄个地中敢若赢过你呢。啊，伊讲，哎，当然，我嘛安尼认为，我嘛安尼认为，伊嘛感觉讲哦，很有成就感啦吼。啊，就是讲伊的这个少年辈，你看伊啊，伊含查某囝都爱收吊单吼，三四岁囡仔都爱甘啉水啊，甘调都爱收吊单，啊，阁爱阿妈照顾，妈妈阁安尼。爸爸个安尼，阿姨安尼种种安尼吼，你敢会当甲咱较了解地中的一挂状况嘛？甲咱海外乡亲啊，时代报告一下，互人知影一下。其实大家吼，足关心的，足关心的，我知影，因为咱做无简单吼，咱安尼六十年以来吼，但地中咱这好朋友会当揢下咱全国议员上悬的票，当选咱的市议员。啊，佫有法度予国民党创家，无爱予你做。伊一日当选，伊就甲伊讲，你毋免了摆，无偌久就要甲你退落。所以吼，这其实之中吼嘛，拢是意料之中。伊有甲英军讲过，这条路是做歹行。啊，甲伊做朋友，徛做伙吼。算讲吼，拢会吃亏。爱付出相当的代价。爱付出相当的代价。啊，迄当阵。英军嘛是拢会甲伊传简讯，甲伊互相勉励。啊，伊最近吼有甲我传一个简讯，讲咱迄个母亲节吼，五月吼，第一个礼拜日啊嘛要到啊，啊，着有要办一个餐会，要拜访伊的阿嬷。伫这个一郎吼，一郎。
一龙迄个日本料理店嘛。对，啊，对，主要吼，伊嘛做有好心的，会去收到吼，这波，因为咱政治的过程吼，有做者开销，啊，你也办活动，吼，啊，是一寡粮食啦，出出力力，所以有爱，因为伊即嘛嘛无意愿通好做，啊，无收入，啊，所以咱即嘛的算讲有一寡捐款啊，就是会当维持吼，咱一个正常诶政治运作吼，啊会当透过自中吼，啊个安尼全台湾来办迄个暗会，释放阿扁爱与勇气吼，咱即个活动会当个甲咱全台湾诶民众诶心吼，靠做伙无吼，咱从咱正月十四号吼，咱诶信心用要。崩盘，有咩感觉无望啊？信心去啊，拢有咩丧失信心去？所以吼，自从伊吼真正是有够勇敢的，可能这就是咱亲情的伟大的对啦。对啦，对啦。啊，伊即卖吼伫全台湾拢有咧办迄个说明会，啊，拄好咱五个候选人，咱的东主席候选人拢陆陆续续吼有伫即个暗会吼表态。讲因的立场是要安怎去救阿扁啊？因为咱这爱兵分多路，这个刚好你有的是冲头前，有的为司法来去研究，有的是咱台面上，有的是台面下，大家人诶目标自然一致。啊，海外乡亲的力量，对，海外乡亲不管是伫金钱上，还是讲吼伫咱投票的关键时刻上，大家拢是参与有对的。所以我家己的哥哥吼，嘛是拢即马伫犹他州，啊，即马因遐吼啊算计吼，犹他州的分论计是爱为犹他州的盐湖城 （Salt Lake City） 陪驾。旧金山，啊，卡飞到咱台北，台北搁坐高铁来甲阮的嘉义，啊，卡来进去投一个票，啊，拢是非常。啊，一张票投起来，算算的爱迄落本钱都爱十几万，嘿，五万票，嘿，啊，不要紧，啊，这是应该做的，啊，我相信有足侪人跟我的大哥吼，同款，拢是安尼，平常时欠长内单吼，欠安尼两单还是四单吼，要来投咱台湾一票。到咱台湾的民意代表一票，啊，非常的感恩。啊，伫这条路顶关吼，感谢咱的刘老师，亲像咱刘老师，今日有心用一个电台，啊，会当吼咱的海外乡亲吼，甲咱保持联系。台湾有啥物状况，恁会当随时掌握，会当随时了解，啊，是非常的感恩。这条路做者前辈吼，咧继续拍拼的。对，啊，今晚吼，咱的这个母亲节的时阵哦，扁妈嘛吼，爱伫个遐，我呐看到扁妈安尼哦，我呢唔尴尬安尼讲，这个啊，咱的这个台湾讲，国民党来了后67年来吼，伊即马敢那因的手段愈来愈浓毒，伊的手段愈来愈野道。根本就伊就即马有啥物民主啦，吼啊有这个电视媒体安尼包装，啊将伊的这个狠毒、阴毒啊拢砍落去吼，安尼啊所以讲咱台湾人甲即马有个人拢袂咩青呢，吼拢无。嘿，足奇怪，咱台湾民众吼，唔是讲敢那台湾人有诶吼，算讲伊无一寡。做明显的政治意识，不管是学生啦，还是一挂上班族也好，因那像拢有一个健忘症。是啊，是啊，所以讲，咱希望讲这边，咱的少年人拢出来啊，伫个这个开道讲，520不见不散吼。啊，咱大家拢伫啊，你若感觉讲你的生活会比伫以前阿扁啊总统。啊，诶，时阵较好、较自由，啊，伫国际上较有名声，也是讲你伫讲讲话，较敢出来讲台湾，你诶，台湾国语较唔惊人笑。那安尼话吼，你都爱出来。啊，你若感觉讲啊，我即马着过甲比阿扁总统迄阵搁较好安尼哦，你无出来，我无甲你怪啦。啊，所以讲我感觉讲吼，这个油啦吼，加速啊，要惊死人咧。我住伫三楼，我迄天捡一桶20公斤诶。930块，我会记阿扁总统的时阵，一桶卡输500块，该练卡安尼日啊暝啊练，啊较早吼，迄落阿扁总统的时阵有人自杀，啊就讲该一个自杀个案，就该报2礼拜，24小时，逐代拢安尼该练。啊，即卖来讲，伊若上台了后，一群死4000外的，迄股票就拢去跳。
跳水自杀，嘿，以前那股票落到三千几点嘛，啊，伊就讲，吼，即马哪有全家烧炭的，哪有自杀的未使报啊，吼，按照法律规定未使报啊，安尼，你看麦，啊，就你若讲啊，生活你的股票，若讲伫个马英九做总统了后，我靠，趁钱，哎，慢慢出来，哎，对，啊，你若趁着阿土伯啊，安尼伫个台顶慢慢好，啊，这个未慢啦，吼。后知后觉总比不知不觉好啦。对啊，希望讲哦，你会当站出来，唔是为着别人，是为着咱家己。你讲叫人讲冰箱哦，上好是插十二点钟久的电就好。啊，即卖你冰箱内底，你若一工二四小时插十二点钟久的电，十二点钟拨出来，啊，迄物件底下十二点钟是毋是会臭的？哎，伊这个不食人间烟火嘛。伊毋知影讲一个外号叫做晋惠帝，啊，跟马黄，嘿，这就是马黄晋惠帝哈。对，迄就是也是外号。你看卖，啊，佫叫人讲吼，迄啰因迄啰咱你台湾人吼，恁毋捌经济啦，吼，啊，你台湾人吼已经足好啊啦。你看，其实吼，咱的这个电吼，应该来讲唔免起价。你看卖，拢因顶管吼，拢安尼乌龙隧道，啊，拢安尼五鬼搬运，拢搬去。啊，其实咱台湾的电唔免买，啊，蛮免起啊，这个核能发电厂。因不是干那乌龙隧道，因是乌白乱投资，嘿，未晓投资，搁乌白投资，啊。迄个欠一大堆小，啊来找全民讨债，是毋是讲咱吼台湾人，咱台湾的民众百姓吼用电用了受伤，所以要来起价，毋是伊是因为伊乌白投资导致迄个不敷成本，因迄个人事费、因的员工福利无啊多六千，所以可以起咱来开开刀。哎、欸，因的员工福利是好加有影，敢那沙地阿拉伯的迄个石油王国版的。我嘛无爱选。民代表，我要来考因的员工，因迄个中油的员工，还是台电的员工，迄福利有够好，退休金有够好，一当阁会当出国，啊，阁会当领迄个津贴，啊，阁会当放迄个高尔夫球，啊，阁有迄个度假中心安尼。啊，毋过今仔讲你后边无要做，我是讲阁来一边啦，我要去考迄啦。刚刚你去考的时阵，我所有的拢改掉，你看这根球，这根球哈，这无要紧哈，因为咱即马咱来所看到的讲，伊伫个这个五年抗进程啊，伊要上台进程，伊这个事下可能哈，唔在噶这个政府啊遐伊。唔知佫签偌济，即个咱看袂到的，参与一个法案的，拢凊彩签。我看伊站的吼，伊在出来讲，伊从头至尾吼，你看卖，你一个油电企业都爱用总统，迄个毋是甚物行政院长，还是经济部长出来开会？贵为总统，伊嘛出来开这种的会，啊，搁从头至尾拢无甲人民回事的讲啊，歹势吼，啊，我看半年之前甲即马，互恁食足济苦吼，安怎安尼？伊拢无甲咱回事的，啊，搁安尼继续伫啊在讲迄落，迄就是伫啊在拖刷嘛。伊就是要保护家己，讲因我离空的时阵，希望讲恁遮的人卖伫迄落台道遐，伫啊在组织安尼。所以讲即马你用。足有力的迄啰，精神提出来讲，呼吁咱伫个台湾的咱的电脑族，也是讲咱海外乡亲知影的，拍电话转来，咱拢来凯道遐来聚集。咱即马吼五月十九甲五二零吼，五二零，咱有做者社团，啊，佮做者民间的组织吼，咱拢要做伙来伫凯道为咱全台湾的福利来发声。啊，有做者咱上班族吼，即回嘛讲拢要出来，为虾米呢？因为咱即马吼。做者上班族，因其实拢是有双薪家庭，啊，其实啊有双薪家庭哈，应该是生活哈是还可以，不过即马含双薪家庭的家庭拢过袂落去啊，是，唔是干呐讲唔敢生囝，有生吼，有个饲袂赢啦，阿妈倒饲的哦，个拢已经饲袂赢，嘛唔敢去补习，嘛唔敢讲吼去互伊学啥物才艺，到我迄个年代吼是完全拢无共款，双薪家庭都拢遐尼歹过，你也何况是干那一个去讨趁的，还是讲两个拢失业，迄种生活是要安怎过？所以即件吼，伊含学费嘛要去。哦，啊，水电这是大家人拢立有对的哦，这是算讲大家共同利益拢受损的时阵嘛，唔是干那股票族要跳出来，迄是学生
上班族啊，各位有像讲有足侪，咱拢伫电脑顶管吼，生活较宅男宅女吼，恁用电脑敢讲拢唔免用着电，恁去外口食物件，咱敢讲拢无互人去过着。你去夜市啊，想讲要食一个较俗的，即卖夜市啊嘛拢去过。即卖蚵仔煎一份60块呢。是60块，还是伫北部阁有一挂利润咯？你若伫南部，你若去过是会倒店的，啊你若无去，你嘛是家己会先关门。所以你是要去甲唔去？迄做生意的迄个趁食人是有够艰苦的。所以即5/19到5/20吼，咱算讲民进党甲台联吼，因即卖拢会做伙算讲去推动。咱即马全台湾吼，不管你是啥物人吼，你是查甫人还是查某人，你是老人还是学生，还是你是有支持民进党，还是你是政治人感呢，拢总要会出来。所以吼，英军直接要呼吁，咱若有关心咱台湾，希望咱台湾吼的生活会搁较好。咱即回就是爱集中火力，规个吼炮口对咱总统府，对咱这无能的马英九，吼伊刚刚讲吼，伊的所谓的苦民所苦，甲咱真正的状况是天甲地的不一样。叫伊吼即马调总统，过来咱的中南部拢是在看麦啊，叫伊去夜市啊吼，去洗洗捞捞嘞，看有伊行。规条路的夜市会有偌济人甲买，会有偌济吼百姓咧甲抗议，记得来中南部来拢是得看麦啊！我甲保证，绝对吼所到之处无不呛嘛，绝对是这个状况。啊，我暗算吼，伊是无胆的啦。伊想讲吼，伊就即马无选票压力啊，伊何必靠去捧伊？伊无胆吼，伊个无选票，伊家己嘛拢知知。你看鹿港的补选，因遐的国民党的迄个鹿港的镇长候选人，都阁拜托伊卖去，因为伊是票房毒药啊。到尾伊嘛无真正去，嘛是干那开三成，伊也真正搞，可能含一声都拢无啦。想要叫伊拢阁去啦，好当你阁来啦，安尼啦。对。啊，阁伊最主要讲吼，伊对咱的阿扁总统的即种的手法吼，啊，咱台湾人民哦，已经本来讲。含悲忍辱吼，啊，心肝头底下咧痛苦，啊，到即摆已经吼，咁要掠狂去啊！啊，像你若对讲啊，即、這个你不管你有停变无停变，但是你若想讲啊，变作拢是你的即个厝边也好，啊是你的后生也好，啊是你的什么阿叔也好、阿伯也好，讲恁家的某一个人安尼互伊对待的时阵，你想安怎？是毋是讲咱拢爱行出来？该呛声，互伊知影讲台湾人毋是遮尔啊好欺负的安尼。无毋对，其实吼，伫咱阿扁总统吼安尼出事了后吼，伫即路来吼，其实有足侪民意代表吼是拢闪去边啊。对，大家拢切割啦，大家拢切割，啊，真正是安尼伴随着咱阿扁总统吼，啊，甲声援吼，甲支持，甲鼓励，甲祝福吼，拢是咱这足平凡的老百姓。对，大部分我相信阿扁总统吼是拢唔捌咱这的老百姓，伊唔知这个人是啥物人，不过伊拢伊绝对。我感觉伊是足感性的，感谢咱这民众。有啊，我去看伊的时候，就甲我讲哦，你若看到人爱甲我讲感谢呢哦，诶，遐个志工哦，大家拢足辛苦。我问讲，阿扁总统时间都要到啊，你要搁甲我讲啥？你拜托你甲因遐讲哦，我足感谢伊的，足感恩的，因安尼足辛苦的，伫外口的人足辛苦的，特别拢讲遐啦，四遍拢讲遐啦。我去坐下的时阵哈，有一个义工妈妈哈来甲我拍招呼，啊，伊甲迄个。便当啊，很开好我看，我讲啊，你家己做便当要来遮食，伊讲唔是哦，这是我家己煮的，要给阿扁总统食。啊，就有够有心的，伊讲伊含味菜丝啊去煎哈，煎迄个沙白鱼哦，拢爱煎上青的，嘿，啊要煮哈，伊知影那个总统啊去插电蛮好，所以迄丝拢先煎过。啊，讲吼要去店个内面哈，便当有往来。对，我嘛唔知是安怎，袂当有往来。伊是因内底吼有物件，惊讲人会藏物件入去内底。啊，是讲往来，我是袂了解是内面袂当往来。唔过，迄个算讲咱的义工妈妈吼，看啊做营养，卖讲有偌凄惨。唔过，
该照顾到的迄个营养吼，是拢有够有到。啊，我相信总统吼，伊会做感动的。咱这拢是做平凡的老百姓。我咱帮忙阿扁总统的，拢阿扁们啊，拢做细开，拢无力的。啊，但是这种感情是得同代表咱台湾人的人情味哈。咱虽然唔是讲咱是伊家庭的成员之一，唔过伊得那亲像咱家己的。就咱刘老师讲的，咱的厝边也是拢感觉咱是同款的中南部的子弟，也是感觉伊甲咱同款，拢是咱台湾囡仔，寒窗苦读吼，安尼一路来一直读到台大，啊做律师，啊为台湾人民发声，啊会到做到咱台湾人的总统，所以吼，咱是一种咱唔甘的心情哈，希望咱的观众朋友是拢跟阮同款，拢会当设想为他人设想啊，不要只总统这个案哈，其实是政治案件，做案个绝对是政治追杀、啊，真相其实会越变越明。啊！第一一开始从考入去的迄个案叫做国务机要费搞最后即马更意思是无，即马拢死的无罪嘛，啊！即马剩一个红火案啦。现在剩那个爱红火案郭仲亮那嘛做伪证，杜丽华伊嘛讲逼伊做伪证的代志，那嘛是无的啦哈。啊，即马因为伊是咱台湾人选出来的总统，伊是民进党的总统，所以不管你是有罪啊，阿扁啊总统有罪无罪，伊的罪是甚物罪？伊就是台湾人的罪。所以咱台湾人哈，要有志气，不论你是伫咱台湾本岛哈，还是讲你伫海外哈，咱做伙打拼，把咱的时间哈，还是讲哈淡薄的金钱的力量哈，咱会当哈会当做伙个维护。咱共同来收听啦，共同来收听。啊，希望讲头一个紧急的，就是阿扁总统爱较紧改上一辈，这件代志。啊，因为之中哈，伫迄个爱与勇气释放阿扁的迄个暗会哈，伊伫现场拢有在义卖咱迄个阿扁们的 T 恤。哎、哦啊，一领，我会记得那穿喇叭，啊，会有之中的签名，啊，希望哈，咱在海外哈，有买咱。略表示咱的心意的哈，咱拢会当去哈联络之中，伊迄前镇小港区的服务处，迄上网吼都拢找着，哎，当然啦。打 Facebook， 打 Facebook， 陈志忠，嘿，对，会当找着。遐都伊的足迹甲电话，哎，当下批甲志忠看咱海外哈，诶，乡亲朋友哈，啊，有买伊的 T 恤哈，啊，都会当有纪念性，啊，个会当有意义哈，会当来维护咱这个。这一类政治活动诶，正常诶运作哈，是非常诶需要。啊，希望咱在观众朋友、咱海外诶乡亲父老，啊，咱诶台湾哈，不管是咱伫全球诶对一个所在哈，咱拢会当有共款一个赤子之心，咱共同为咱台湾来打拼。嘿，是感谢啊！咱的这个阿君议员哈，口才阁真好，啊，阁遮少年啊，遮尼水，阁来投入这个爱台湾的行列吼。我安尼看到阿君议员，我都感觉讲台湾有救啊！唔是讲所有的活动拢一挂下落客，拢安落酷酷的。主签哈，有主签的经验，啊，阮迄个少年的哈，有少年人的冲力，啊，对啊，你国做伙，我相信咱台湾这条路袂孤单。嘿，是安尼，啊，今仔到这做一段了，结束。啊，希望讲明日哦，你个随时遐闹啥物现场的状况，拢会当来这甲咱海外乡亲报告安尼。这一定好，感谢，感恩，谢谢，平安。